这个声浪，电子简直没法跟它比啊！你有没有开过带声浪的这种车型哈？它能不能激唤出你的这个灵魂？那一直有网友在说，大 G 劳改型就是工业垃圾，除了喇叭不响以外，哪里都在响。劳改型大 G 真的有那么不堪吗？异响真的那么多吗？怎么去解决异响呢？相信你们非常关心。今天作为专业的改大 G 行内人，给大家3个建议。听完以后，我相信你对大 G 劳改型一定有自己的选择办法。首先第一点的话呢，一定要选择一套好的内饰，就成功了80%。因为如果内饰没选好，无论技术多么高超工艺的这个师傅，他也无法装出一套没有异响的内饰。目前国内的这个大 G 劳改型的内饰啊，真是层出不穷，各种花样都有，有所谓的副厂，有所谓的1:1，甚至还有把之前别人淘汰过内饰还要拆下来卖给你。那我现在开的这台车子呢，是成都硬卡，完全按照新款26款的大 G 呢1:1数据开模。我们的屏幕、怀档、差速器、水杯架、方向盘全部都可以用原厂的东西来直接安装上去，因为它的数据是一致的，也能从根源上解决异响。第二点就是要找一家装配经验丰富的这样的一个改装厂，因为就算你东西再好，如果没有经验丰富的师傅，装配出来的东西还是很垃圾。在装配过程当中，经验越丰富的师傅呢，他知道屏幕的缝隙怎么调不会有挤压，他知道门板和座椅之间的缝隙要怎么去留，他知道马鞍的哪个地方最容易出现异响，哪个地方需要加固，需要人为去调节，这些呢是安装一台大 G 的核心关键所在。所以你在选择改装厂的时候，如果它纯粹是二手车贩子，那你完全可以不用找它了。那第3个建议的话呢，就很重要了，就是改一台车的质检环节。很多改装厂说我能3天、5天、7天交付一台劳改型大 G， 在这里我真的很想笑。这是对自己不负责任，更是对大 G 用户的不负责任。我们测试过，一台大 G 如果要完美的改装好，至少需要1个月的时间，因为一台车子要反反复复经历过拆卸、清洗、线路整理、内饰翻新、皮料包覆、电气测试，然后安装升级，以及路试、返工、再质检，都是需要时间和工期去堆积的。所以大 G 的改装其实并不难，解决异响也并不难，关键是看你怎么选择。好了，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到现场去测试，毕竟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，一定要到现场去测试一下，才能给你真正的答案。Later， 刚刚试完车就没油了，现在油价好贵啊！虽然你不是马，但是你是鸡啊！我不喜欢物质的鸡，你吃点草嘛，你吃点草，我们继续跑。